刘宇，你的身体承载不了这孩子的魑魅之力，你不该留他。师姐，我会留住他，一定会。刘宇，你还好吧？没事吧？师姐，我怕是熬不住了，我想去虚天院外。你如今怎么能去虚天院呢？你就送我过去吧，最后的时刻，我想，我想离他近一点。师姐，我陪不了他了，你帮我陪他长大吧。他成年以后是何模样，你帮我看一看。他的内胆还不还他？你帮我选他的内胆。叫碧海苍竹吧，只愿他这一生皆能遨游碧海苍竹，不受身份之苦。不像我，人都苍茫，世间的光全都心的锋芒穿破欲望，烧尽心间，放心世上不畏天光。